嗨，欢迎来到大发家。这本来是一个露营为主的频道，不过随着大发慢慢的长大，我们想要跟他一起去增长见闻。我来赶你报告。So， 除了露营，你也可以在这边看到许多有趣的生活跟旅游，真的蛮有趣的。不信你看。你一定知道今年最受期待的冲绳 Jungle 丛林乐园在7月25开幕了。身为一个有男孩的家庭，超级恐龙迷哦。我们光是正版的侏罗纪玩具就已经买到我差不多破产了。我怎么可能会错过？说一件你们不知道的事情，我们其实早在6月就有收到邀约，可以提前前往拍摄。但我们在思考，如果可以提前拍摄，那是不是会跟一般人有体验上面的落差呢？思考了一整周之后，我们最终决定开幕之后再去体验，让你们看看开幕后的园区会是什么样子。结果上网查一下，刷到满满的负评，又是攻略又是整理券，各种秘籍用得我眼花缭乱。哇靠！我是来玩的，不是来考托福哎！真的是灾情不断。我已经抱持着我们有可能一样也玩不到的心态前往。我们呢想要买快速通关也买不到哦，买不到哦。这不是我愿不愿意买，是买不买得到的问题。因为 Jungle 丛林呢，它分为2大区域，一部分呢就是属于互动体验区，另外一部分呢就有点像是户外极限运动公园的概念。这些东西呢，它是有豪华快速通关可以购买，但是呢，因为我们只要带着大发一起，我们就没有把那一区的豪华快速通关把它纳入我们想要购买的清单里面。所以我决定直接联络旅游外挂喜红假期，然后参加他们第一团的 Jungle 远征队，就遇到外挂本人 ，AK 我们的领队阿东。你知道的，毕竟才刚开幕，抢在前面去就是要被当作白老鼠的心理建设。不过认真说，真的好在我们是跟团，因为就在我们下车前，阿丢跑回去跟他们园区同仁沟通，意外发现他们规则又大改了。刚刚又体现了有领队的重要，而且还会日文的领队，就是他们随时有跟动新的东西，然后我们可以马上就得知。又有一个新的，又有一个新的哇！天天都在变。本来我们不是要用抽的整理券，对不对？他现在改成也去用拿的，等待排队解放券。因为呢，他之前呢，大家都只能在那边排，至少3个小时到5个小时起跳。现在不用，拿了一张券，它上面会写时间。这个的时间呢，只是你进来排，你是跟大家一起排。你等于说你抽到券以后，你有一段时间你还可以去拿券啊，或是去买东西吃都可以。不要说一下子就定在这边，进来以后一样是照这个时间，就是慢慢的跟大家慢慢。重点是我们是一大早进来就拿到了。对，你要去看外面现在那边。直接拿不到喽，真的。而里面的停车场其实算是非常的小，如果说以它整体游乐园的吞吐量来讲的话，哇，你们看。我们进来了，已经在排了，现在才9点。到喽，心情好雀跃哦。扫了以后呢，门票这边，然后就会有你们几张，3张，1、2、3，对，都会在这边。现在对9点半，然后我们就在售票亭这边。你看哦，那个 Jungle 的东西每天都不一样，你们一定要看现在最新的，改变太多了。对，就我们的影片嘛，最新的。对，这是现在上线了最新的。从我们开始做功课到现在变超多，它每天都在滚动式调整。没错，就像你看到的 ，Jungle 都还没开门，前面就已经挤了满满的人海。坦白讲，当时真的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极度有可能会扑空一场。已经提早入园了，然后那些排队型的已经有5分钟、10分钟的等待时间了。哇塞！说真的，不要相信官方，不要相信任何人。另外推荐你们在当地的便利商店也可以补充这个盐糖，避免中暑跟补充电解质。领队跟我们说一定要补充这个盐糖，就算你忘记买了，园区里面也到处都可以自取。Go！ 发生什么事情了？有多饿？在抢什么？哇，好疯狂哦！这不是游乐场，这是战争。我们今天计划
就是先来这边抽整理券。他算的人数，他说这个人数我们现在下去排应该已经没了。哦，这是牌要拿的。对，这些都是牌刚冲进来要牌要拿，但是你说这个人数我们应该是拿不到的。所以如果你跟我们一样有带小朋友的话，基本上拿的整理券应该是没有什么机会的，而且整场会不断的在折返跑。大家一定要储备好体力再来。对，对，这个然后呢，就算没有排到，不要失望。就赶快去冲下一个，不要放弃，你没有时间放弃，你连犹豫的时间都没有了。很快的，我们就抵达第一个设施 Dinosaur Safari， 然后到达的时候已经需要等待90分钟了。现在10点，我们跑到了 Safari， 好喘啊！我们先拿排队的整理券，这是排队解放券，大家要记得带跑。而且没有错，在现场你就是会这么狼狈。好，大家一起拍哦，1、2、3，耶，10点20了。拿完排队解放券，距离我们可以排队大概只剩下30分钟。慢慢说，对我看。他是示意图飘起来。空间很不好，我是如此。我们马上拟定 B 计划，打算去越野车那边先拿解放券，再回来这边排。别啦，我这还好，我是一份跑。慢慢又在乱带了，还好有领队，我们就一直跟在领队。其实我蛮意外的，像刚刚那个吉普车啊，我就想要去拍一下，然后发现因为这边哦很多是小地方可以拍照，都没有什么人哦。像我们刚刚拍那个热气球也是，太热了。不是因为大家都在排队，所以其实在路上走人没有很多。我们刚才已经去拿完装甲车的整理券了，然后我们现在赶着去拿那个吉普车的整理券，看一下时间把它安排好。对，然后呢，再三的跟大家确认一下，一定要看好地图，然后像我一样不知道从哪里走，然后乱走，浪费时间。我们现在在这边要排队拿吉普车的整理券。然后呢，人员已经在旁边，就先帮小朋友量好身高，解决如果再进去还要量身高的一些时间上的浪费。觉得他们都有在做滚动式调整。你看这边就是越野车的，那大人的话记得要带台湾驾照的译本。一本可以去监理所申请，虽然说是要申请啊，但是当时我玩的时候并没有检查我的日文译本，但是出门在外还是准备起来吧。OK， 困难的部分结束，接下来就是无止境的排队，还需要特别注意哪些事情呢？你需要方便携带的椅子、快速收折的伞、阳伞或雨伞都行，水分补充建议干脆运动饮料，以及一颗准备入定的心。舒服，对，舒服。如果你已经抽了这个等待排队解放券的话，你在里面你还是需要排大概60到90分钟。对，还是要排这么久。对，你只是就是在那个时间点再回来排。排队状况大概像这样，很多人。这时候有地方坐，就会让你感觉到满满的优越感，至少可以让你身边的小怪物暂时安静一下。大家一定要让小朋友就是可以打发时间，不然就是会像这样傲嘟嘟。我看傲嘟嘟是什么脸？我真的可以理解，就是刚开始进来，然后很没有遮蔽物，然后很乱七八糟。而且，对，如果太阳很大的话，对，下大雨，然后大太阳，真的会崩溃。对，因为我们上面这边它只有网子而已，它是完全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对，要做好准备才能比较舒服一点点的排队。对，因为排队是一定会的，不可避免。今天在加格利亚的影片呢，都是在7月31号的时候所体验到的。而且它的变动啊，是我们今天才又复变。没错，随时你要注意很多，他们不断的在滚动式的调整。对，如果你不会日文，身边又没有会日文的朋友，第一次有一些新的政策，真的会不晓得，完全不晓得，就会导致你完全没有办法去反应。我们一进来之后啊，先去抽 Safari 的整理券，然后是抽到10点20到10点40，抽完以后马上冲去抽这个越野车这个 buggy 这个，然后不管是双人啊什么什么的，它的时间已经是下午2点20了。这是我们马上去跑去抽的哦，对，然后大家一定要就是你抽到了整理券之后，你要预留，我觉得最少预留2个半小时时间，会比较刚好。你不要说在这边还没排到，你这边已经开始了，你就惨了，浪费了。不行，有一件超好笑的事情，我一定要先给你们看。我穿了一整天相反的。
而且你还拍照，好糗哦！糗爆！你刚刚不跟我讲，我不知道啊，不觉得奇怪吗？因为你背的背包就是整个都扭曲的，对，好糗哦，整天，而且刚刚遇到有人认出我们，跟我们合照，那件衣服应该也是反的，都是反的。而且现在直接当众换就对了。看一下这样才是正确的嘛。哦，哦，笨死了，怎么那么蠢啦？哦，排队排到一半，有这个贩卖机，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价格。对，盘子水250日币，然后呢，这种小罐的 QO 200日元。快排到我们了，这样体验。我跟他说我们要那个中文翻译机，他之前是拿卡片就可以去做兑换，但是我发现他们现在台数还不够，所以那边是没有。突然直接看到这个牌子，就去看他还有没有台，他就可以借一台一台的，一台一台的借这样。最少2台。我要4台。啊，X 要4台。まず2つお願いします。啊，2残り2つ後からもらってください。少々お待ちください。他说再拿另外2个，给你们用。有耳机，我还有他有耳机耶！哇塞，啊，你才听得懂他们在讲什么东西，因为他会演戏。哦，就是进来那边，它有一个小牌子，上面有写说可以租借这种中文的，反正就是各种语言的那种翻译机。对，不要让我们就是都听不懂那个沉浸式的感觉。对，不然就大家很嗨，我们听不懂。他们说一开始进来的时候啊，全部走10台。对，我们现在看到起码有14台。然后进来以后呢，它会有 A、B、C 3个小队，大家就站在自己这个圈圈里面。哦，这边吗？对，然后呢，我们就是我们的装甲车上面有号码，站在你的号码，然后大家就会进去的。哦，可以进去了。玩完了，然后我们成功捕获暴龙。都在后面，这边是我们唯一可以拍到的地方。简单讲就是呢，他在一个密室里面，然后要带我们去看恐龙，就突然发生了突发事件。对，反正日本人常常发生突发事件嘛，总是有突发事件才会有就是后面的剧情。然后就开始各种越野啊，然后有下水啊、溯溪啊，也没有很多啊，但是就是足够让你以屁股腾空的程度。可以腾空，然后你会尖叫，然后会赶快抓紧，就蛮有刺激感的。那重点就是大家记得一定要中文导览，对，不然你真的会听不懂。同步的很好哎，真的听不懂，真的同步的很好，对。同车的情绪价值要高，要够高，对，因为他们人员给我们的价值很高，对，大家不要冷漠，真的，这是真的。我们看前车很冷漠呢。哦，这里，哦，这里，啊，买啊买爆，买啦！这些设施都有架设隐藏摄影机，在你游玩的时候帮你记录下来美好的瞬间，然后最后离开的地方会给你一张 QR code 扫描，之后的30天内扫描这张 QR code 就可以付费下载咯。不过千万要注意，因为现场是多组重复游玩，很有可能会产生时间差的 bug。强烈在现场先确认影像里有没有自己，我们就是回来才发现影片里面竟然没有我们自己，还好阿东一开始有捞到一张。大家会觉得说，你们怎么有地方可以遮阴？不是说都没有吗？对，来看一下这个遮阳地方多少。这个高度就是这样遮，就是这样遮阳。再过来，旁边还是有一些座位啦，但是它那边都有人。对，就是你们大概看一下哦，天气好的状况下就会像现在这样子哦。整个是里头恰牙牙，
这说不上的口感，蛮特别的。就是如果你吃了之后觉得好好吃哦，就是你就有点饥不择食。应该这样讲，我觉得是吃得下去的东西，还不错啦。但是我不会说它非常好吃。对，是我发现来这边不太会饿，然后它提供的小点心我觉得差不多，就是大家可以买一个分食，然后还会有点饿再去买别的，但是水分一定要记得要多喝，太热了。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芭乐冰淇淋，然后这个看起来像是那种果冻冻饼之类的。对。谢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但他们这些所有的秀，你看到的全部都是滚动式调整，它不会有确定的时间，主要就是他看当天的天气还有舞者表演者的状态去决定。所以基本上它对所有的一切都是 unstable， 你就是必须要随时去注意它的，不管是 app 啊，或者是说有领队最好的，能有一个懂日文的人，可以最快的发现这些问题。看这一个是主要的广场，他说等一下这一条线那边会有大量的水。那边不能撑伞，你要撑伞的话就要推到后面来。对，我就烂。我想撑伞。好热哦，我去了哦。好，去了。交给你了。摇滚区的画面。皆さんようこそジャングリアへ。さあ、ここからみんなで一緒に最高の思い出を作っていきましょう。来，记得我们赶紧报告。看完表演之后呢，我们稍微休息了一下。本来想去餐厅吃个饭，可是实在是太爆满，还要排队，再加上刚刚已经吃过餐车了，暂时还忍得住，所以呢就想说回去再说。因为距离越野车还有一点时间，而且天气很热，所以我们干脆跑去卖店，边吹冷气边给你们一些资讯，希望对你们有帮助。惨了，我们进来卖店了，出不去了，因为里面有冷气，还有最喜欢的恐龙头。它恐龙头里面看起来有几片饼干，然后金形状的饼干，只有5枚哦，价格是3600日币。他们的园区的图，然后的饼干，然后这里还有这种铁盒的，这个还不错这个很可爱。这个价格多少？哇，这里，这个的话2400元，恐龙脚印的有10枚，哇，这个是软糖，15个软糖，然后也是一个恐龙盒子，里面是这样，Janggolia的软糖1300元。这里还有很多，这应该是耳环，然后吊饰一些胸章之类的，这个蛮可爱的，它可以这样侧背，这比较可爱。对，这个小女生适合，3900。然后或是你想要一些保温瓶、马克杯都有，保温瓶的价位3400，是这样子，小小的，很可爱，很缤纷，还不错啦。就是逛一逛，然后进来吹个冷气。哇，如果大家回去想要拼图的话，它质感很好它颜色很饱和，而且重点才小小一盒，很好带回台湾。餐厅跟卖店是唯一有冷气的地方。甲龙宝宝2800。然后这个是三角这个好可爱，这个好可爱，这个是它本来就长这样吗？看起来好像宝宝哦。
哇，好可爱哦！那个2800，这是风神翼龙吗？哦，风神翼龙也好可爱哦！天哪，怎么会那么可爱？2800，暴龙的价格看一下，3900。帽子、衣服，大人尺寸、小朋友尺寸都有，3900。接下来就是越野车的活动，可以选择单人或是双人，限制的条件我也帮你列出来喽。操作非常的简单，你只需要踩着刹车发动，然后就是油门、刹车跟方向盘而已了。看到那个排档，通通都不用管它。整体来讲，我觉得比想象中的容易很多，非常多。一脸那个什么脸，干嘛？ OK，就花没有玩过可以试试看。它就是去绕2圈呐，但是不会很困难。就是你如果有在开车都习惯就 OK 了。里面就是一个有坡度的高地，没有任何的恐龙。我本来以为会有什么涉水，其实也没有，算是蛮平稳的啦。然后车子也非常简单，因为台湾人平常就是走驾。然后重点是呢，它的方向盘比较重。全选 ，and 下一步，然后确认。扫2维码。OK，Thank you。哇，好棒啊！我们有影片啊，辨识你的脸，然后好高科技哦。很好啊，感觉我们车在开山路。你说平常我们去露营的山路吗？不是那种山路啦。你有没有觉得一直颠簸？有啊。那你会觉得好玩吗？会啊。那你情绪价值可以高一点吗？可以啊。我这边想稍微补充一下，我们玩的时候路线似乎比较短，我猜是因为排队人数太多，所以他们有更改路线吧。而且也看到现场有一家3口，妈妈带小孩1台，爸爸自己1台，所以看起来设施的规则，他们自己人员也很混乱。很累，脚很酸，因为园区还蛮大的。其实不大，不算很大。可是因为你在等啊，然后走啊，其实蛮累的。开幕到现在，他们不断的每天都在做调整。我不晓得你们看到这个影片之后，它的资讯又修改成什么样子。Cool Station 冷气房，他们有特别设立一个冷气房，然后里面有那个盐糖、换牙、中暑啊、补充电解质，太强了，真的该好好学习一下。哇，他们这边还有这个加水站，这个水是可以直接喝的，可以喝，可以用水枪，可以装水。等下不要花250了，装这个。如果你有带水壶，就一直装。装这个可以。它会有3个点，对，我们现在在最下面那边现在地，然后它会到拜丁丹那时候，然后那里哦，每个点可以下车，那我们就到最起点是那个地方，鸟巢那边。OK，Go。Thank you。我刚刚收到一个通知，大发今天的运动步数已达标，我自己的11000了。哇，我1万，你也1万了，哇，来会瘦。瘦，晚上要大吃一顿。出国不减肥。要去搭游园小火车，最后绕一圈做一个 happy ending。老婆，你看，差一点被关在后面，差一点就变下一车了，是不是？真的我们是最后一个你看到了吗？后面没有人，天气也好。我们是跟小的团友，本来要去结账，结果刚好逛，发现要大排长龙，可是我们的时间来不及，不小心撞到，就这么刚好。こうやって挨拶してみてください。小朋友很喜欢。はい、周りにこういったら赤ちゃん恐竜がいっぱいいるエリアとなっております。各种情绪价值，重点是你来到这边一定要么就是懂日文，或者跟懂日文的朋友，或者是像我们一样干脆就参与旅行社的活动，他们随时随地都有最新的线报。我知道你们一定会想问，我觉得值得去玩吗？在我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想先问一个问题：对你而言，旅行的意义是什么呢？跟心爱的家人一起来一场未知的冒险，还是独自来一场放松身心的享受？
又或者说跟朋友一起创造一场难忘的回忆。坦白说，江格利亚丛林乐园它有很多可以做得更好的地方，我也跟多数人一样，确实对它的期待有点过高了。但是带着我心爱的家人参加喜红假期的行程，除了可以亲身体验最新乐园的面貌，还有超棒的领队可以帮我们把功课全部做好。我们只需要放松心情，专注享乐在每一个当下。对于我来说，我觉得体验是蛮不错的耶。哦，对了，既然是跟着喜红假期出团，就不会只有一个行程吧。至于那些冲绳其他的回忆，我们就下集见吧。如果你有兴趣啦。拜拜，江格利亚。拜拜，江格利亚。江格利亚 ，See you next time。好吃好玩。好吃好玩。好。就订阅大发家。就订阅大发家。